大家好，今天是2020年的3月27号，星期五。英国首相鲍里斯·约翰逊啊，在推特上说，过去24小时我出现了轻微的症状，被确诊感染了武汉肺炎，现在自我隔离，但是仍将通过视频连线继续领导政府的抗疫工作。说呢，团结一心，我们必胜啊。那么在之前呢，英国王子呢，这个王储呢，查尔斯王子也被确诊了感染啊。那么英国这一次真的是都是高级政要啊，这都算是对吧？一个首相，一个呢是王储。那现在女王呢也躲起来了，就说女王从白金汉宫搬到那个什么温莎城堡那边去了，也是呢都躲开了，觉得这边这个太危险。伊朗那边呢也是呢好多的高官啊。意大利那边好像已经有2个这个市长，一个70多岁的，一个80岁的，好像两，然后还是两个都是70多的，我忘了啊，好像两个，反正基本上是70岁以上的2个市长呢，也都是因为新冠的这个去世了啊。那相对来讲呢，我们看中国这边这次高官和名人得的非常非常的少，对吧？那我们相信应该还真的是这个比较少，因为如果有的话，其实不太能瞒得住。如果真的是特别高的这个中共的官员，如果得了的话，我们不可能一点儿这种就是说前方修脚一点小道消息没得到，这几乎是不可能的，对吧？所以呢，不得不承认呢，中共在这次呢还是这个准备的比较好，差点口误说成早有准备啊，只能说是准备的比较好，准备的比较好，防疫做的比较成功啊。那么约翰逊呢？他现在呢，这个虽然隔离吧，但是会这个继续呢来抗疫啊。然后约翰逊呢也不错，他自己不是刚开始说要搞这个群体免疫嘛，然后他自己就以身作则了，是吧？说实话，这种东西还真的是不错啊。外国的媒体这点跟中国真的是不一样，在这种时刻呢，你就能看得出来，一到面临危机时刻，你马上能看到外国的这种透明度。有了这种透明度之后呢，其实你反而不担心。对吧？包括美国这边疫情也是，有多少就是多少，是吧？不存在，所以所谓的之前说知道有1000个那个不报都是隐瞒，都是胡说八道，是吧？那好吧，那这一期播到这里吧，好吗？谢谢大家。